我跟风买的黄芝士马斯卡彭卷真的是老诱人了。这个呢是和某马同款的，但里边这黄芝士夹心它会更多，价格呢也超划算，有4大盒呢。您看看这配料表，那超干净啊，长得呢是很朴素的，像被压扁的瑞士卷儿，但面包体是更湿润柔软的，里面满满的黄芝士，吃起来的口感像什么呀？云朵一样的软糯丝滑。趁着价格划算，刷到的姐妹咱千万别错过了。